临终临命终时，生念一念都能往生。啊，但是有许多病人临终时昏迷，连家人都不认识，这个时候他怎么能念阿弥陀佛？啊，这个情形有，造的罪业重，临终的时候果报现前。啊，这一桩事情很麻烦，所以若想临终时得力，平时要用功，千万不可图侥幸，且需具备三个条件：平时功夫不得力，临时遇到的，那是他过去生中修得好，那没能往生，是临命终时一个错误的念头，他堕落了。啊，这一生当中他又遇到，啊，遇到的时候，他必须有三个条件：第一个，临终头脑清楚，不迷惑，清清楚楚的。如遇不到相知时，他也不会堕三恶道。啊，所谓的好死好生，他到人道来了，他到天道去了，啊，不会堕三恶道。所以，临终头脑清楚重要，临终迷惑就很麻烦。那么第二呢，临终有善知识提醒，赶快念佛。有人提醒他，啊，这个很重要，怕他忘掉了。啊，劝他放下，放下万缘，就在这个时候到极乐世界去。啊，第三个条件，他一听到别人劝告他念佛，劝他求生净土，他马上觉悟，他立刻就接受，而没有怀疑。这三个条件具足，他决定的是。啊，但这三个条件真的千万人中难得有一个，所以平常要放下，这一点很重要。临终时才有把握，那平常要下功夫，要真提醒自己，每一天睡觉时就想到我要往生。啊，第二天醒过来没往生又回来了，要常常做这个想法。啊，天天想往生，一躺下来我就想往生，这个念头好啊。哎，不要想别的。啊，这就是好好训练自己，啊，把自己训练个真正愿意求往生的善友啊，这才好啊。啊，所以天天想，到了真有一天佛来接引，欢喜得不得了啊，哪有会恐怖呢？啊，所以往生的人都欢欢喜喜走的，啊，没有恐怖的。黄念祖老居士在往生前两个月，全心全力的念佛，一天念十六梵身的佛号。这是说给我们看的，表演给我们看的。
啊，他是追顶念佛，阿弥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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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佛，追顶念佛，一天16万声。啊，念了2个月，那么在国外受到生活的限制，早晚课不能间断，如时间不够呢，就用身念法，静一口气念佛，这叫一念，念多少声不拘束，连续身念，所用的时间不多，啊，早晨一次，晚上一次，这是最简单的早晚课。如一生当中一次不缺，也符合经上所说的一向专念。啊，那么这是定课。早晚这是定课，养成习惯。另外是散课，就是不定的课。不定的课是随时念佛，啊，想起来就念。啊，有时候生念就忘掉了，忘掉不怕，想起来赶紧接着念，啊，这是累积功德了。积功累德是这么修的，啊，由大众场合当中不适宜念佛的，心中念佛，心里面一句接着一句不间断，啊，口没有声音，没有动作，别人完全不知道。那这个法子要用熟了，大福报的人，大善根，大智慧，啊，分秒必争呢。啊，没有智慧的得智慧，开智慧；没有福报的，福报现前。啊，真的是。福慧双修很容易，不难啊！心要发大心，发大心要护持佛法啊！护持佛法的功德最大啊！怎么护持？这一句佛号不间断就是护持。啊，心量大，想帮助苦难众生，自己没有这个福报，求佛力加持，啊，佛菩萨就会给你安排，你只要依教奉行，啊，如理如法，佛菩萨加持你，满你的愿望。那么这一愿最后有一句话是唯除无逆诽谤正法，啊，这种人不能往生，如果只犯无逆而不诽谤正法也能往生，可见的回谤正法最重啊，比无逆罪还要重啊！啊，无逆，第一个杀父亲，第二个杀母亲。第三个杀阿罗汉，第四个触佛身血，第五个破活身，
就是毁谤正法。毁谤正法在无逆罪最重啊，无逆罪后面重前面轻，你看杀父母，杀父亲轻，杀母亲重了，杀阿罗汉比杀母亲罪又重了啊。为什么？阿罗汉在世间是传佛正法的，是来普度众生的，那做天人师你把他杀掉了，许许多多人发生慧命不能延续了，这个罪业你要承担。那佛是最有福报的人，想害佛是不可能的啊！但是像提婆达多一样，让佛受一点伤、出一点血是有的，这个念头不善啊，这是恶念。恶念当中最恶的念头啊，但是最重的罪业是破坏和尚，破坏僧团，让这些修行人不能成就啊，这个罪就这是最重的啊。所以佛特别说出这五种，再加上毁谤正法，他不能往生。啊，那么这个事情古大德有很多种的说法，我们都要知道。阿弥陀佛无量的慈悲，无造无逆时恶，要能回头，要能忏悔，还是能往生啊，这个要忏罪也，后不再造了啊，求佛，佛还是帮助他啊。所以观经中曾经提到毁谤正法者，是他根本不相信，不接受念佛法门，当然不能往生啊，这就根本不相信。偶益大师说，能否往生要看幸运之有无，品位高下了在于念佛功夫之浅深，功夫浅的是功夫成片，成片是心里佛号成一片，除佛号外无其他的念头，而贪嗔痴慢是非人我他还在，再怎么样呢，他不起作用，这叫待业往生，生凡生同居土。那这些我们都要知道，然后我们的信心就坚定了啊，不会受外面的人的议论动摇我们念头。偶益大师说的最好，能不能往生就看心愿，他真的相信，他真的愿意往生，往生极乐世界条件就具足了。啊，真正求往生就要把世缘断掉啊，跟这个世间的缘断掉。为什么？它会障碍啊，把世缘从心里头放下，把真心切愿不断向上提升，这个人往生有把握。
品位高下，那是念佛功夫的前身。啊，最浅的功夫是叫成片。啊，成片什么意思？我们心里头没有念头了。啊，善念恶念通通放下。啊，世间念头出世间念头也放下。心里头只有一尊阿弥陀佛。除阿弥陀佛之外没有第二念，这叫成片。啊，这是一心不乱最浅的功夫。这样的功夫就保证你往生。啊，你有真心，你有切愿，啊，功夫到一片。啊，所以我们要把阿弥陀佛放在心上，除阿弥陀佛之外什么都不能放，这就对了。啊，至于观世音菩萨，这大家晓得，大慈大悲，救苦救难。佛在无量寿经上也劝我们，当我们有极难大难的时候，可以念南无救苦救难大慈大悲观世音菩萨，啊，非常灵验，他来帮助我们解决困难，可以用的。啊，可是真正求往生还是一句阿弥陀佛，不换题目啊。我们的烦恼习气没断呢，啊，贪嗔痴慢疑有啊，是非人我有啊，啊，但是什么呢？不起作用。啊，在心里起作用的就是这句佛号。这句佛号一句一句往下念，这就对了。啊，是待业往生呢，生凡圣同居土。啊，极乐世界有四土，凡圣同居土是六道，我们这六道，极乐世界只有两道，他们有阿修罗，恶鬼地狱出生都没有。啊，所以往生到极乐世界，最低的是人道。比人道高的天道到极乐世界去了。啊，虽然有凡圣同居土，实际上呢，实际上是无法想象。啊，生到西方极乐世界，花开见佛，你的智慧神通道力好像跟阿弥陀佛差不多，这是很难想象的。啊，一切诸佛智慧等等都平等，极乐世界为什么这么特别？啊，一切诸佛都没办法跟他相比，原因就是在阿弥陀佛的四十八愿，他的愿太大了，不是为自己，全是为苦难众生，希望苦难众生能够远离一切苦难，早早顺利成佛，这是他的大愿。啊，这个大愿他能做到了，能做到的原理是什么？是因为一切众生本来是佛，就这个道理。
你本来不是佛，他没办法。你本来是佛，只是迷了啊。啊，他帮助我们觉悟啊。啊，在理上呢，这讲得通啊。事上我们就能信得过。啊，理上讲不通，事很难相信。啊，理上明白了。啊，所以成佛不是假的，就在我们这个世界也是真的。啊，你看《大乘经》上，世尊也在说，我们六根接触六尘境界，就在接触的时候，就没有起心动念、分别执着。这就是佛啊！接触的时候有起心动念，没有分别执着，这就是菩萨啊！接触的时候有起心动念，有分别，没有执着，这就是阿罗汉。接触的时候起心动念分别执着全有，这叫六道众生啊！这是世尊把佛跟我们哪些地方不一样的说得清清楚楚啊。那我们能把起心动念分别执着放下，不就成佛了吗？啊，这就叫放下屠刀。屠刀是什么？造罪业的啊，杀牛杀猪，天天拿屠刀啊。这个屠刀是什么？佛用那个起心动念分别执着，就好比是屠刀啊。你把这个放下，不造罪业，善恶业都不造了啊。不造恶业，没有三恶道；不造善业，没有三善道。三善道、三恶道是六道轮回啊，都是错误啊。所以佛教给我们断恶，不要执着断恶的相；修善，不要执着修善的相，超出六道轮回啊，往生极乐世界。那这么教给我们的啊，所以我们要懂得，要明白。啊，那么最重要的就是阿弥陀佛不要间断。啊，口里间断没有关系，心里就不能间断。时时刻刻念着阿弥陀佛。啊，你时时刻刻都得到阿弥陀佛的加持啊，都得到一切护法神的保佑。你居住在这个地方，这个地方不造灾难啊，大家沾你的光啊！啊，不要认为我们一个人的力量很薄弱，绝不薄弱，力量大，得佛加持，力量就大。啊，怎么得佛加持？念佛不断，就得佛加持。啊，这是待业往生，生凡生同居土。假如见思烦恼断了，谓之四意心不乱，生方便有余土。往生的品位提升了。为什么提升？见思烦恼断了，见是错误的看法，思是错误的想法。我们天天看，天天在想，全都想错了。
见烦恼里面，佛把它归纳为五大类，叫五种见惑。啊，第一个身见，你看我们都不知道啊，身体是我，错了，身体不是我。为什么？我不生不灭，这个身体有生有灭啊。啊，身体是什么呢？身体是我所有的，像衣服一样，衣服不是我，是我所有的。啊，它用坏了，不能用了，脱下来换一件。身体亦复如是，啊，用几十年不好使用了，换一个身体。啊，所以身体不是我。这个一定要清楚，啊，就这桩事情，不要说不学佛的人，不学佛的人不知道，学佛的人学了一辈子，真正知道的也没几个。那为什么呢？他对身体看得那么重，就是不知道啊，误会啊，以为身体是我，身体不是我。所以入佛门头一个破身结，真正放下身体不生活，你才能入佛门，真的小乘出苦。真干了，真放下了，念头转变了。我是什么？谁生活了？我可以自己做主，这叫我。啊，做不了主的不是我。啊，我头一个定义就是自己能做主宰。我们今天自己做不了主啊。啊，谚语有所谓啊，菩萨菩萨，年年十八。哎，他能做得了主啊？那他不衰不老啊？啊，我们不行啊，我们一年比一年衰老啊，这就是做不了主啊。啊，做不了主的不是我。这个一定要知道啊！那谁不生不灭呢？诸位晓得一个灵魂啊，人死了，灵魂离开肉体了，他又去投胎去了，去找个身体去了啊。但是那个不叫灵魂，他不灵。那为什么？他要是灵，他就会选择好人家去投胎啊，他没有办法选择啊，他就变畜生了，变恶鬼了，这他非常不愿意的。他为什么去呢？业力支配他，他受业力支配，他做不了主啊。所以那个魂呢，不应该叫灵魂，迷魂，他迷惑颠倒啊。他要是灵了，那就成佛了，成菩萨了，那就很灵光了啊。他不会乱投胎，不会乱找身体啊。这些通通是事实真相啊，不能不把它搞清楚啊。啊，佛法讲得最清楚最透彻啊，古婆罗门教比佛法早一万年，他们对这个懂得，但是也没办法，他出不了这道轮回。
啊，所以在佛法讲什么是主，真心是主，自信是主，啊，真如自信，佛教用这个名字，这个不生不灭，就是六祖慧能开悟的时候说的，自信是什么样子？第一个清净，从来没有染污，现在也没有染污。啊，那染污是谁呢？染污是阿赖耶，阿赖耶是妄心，啊，真心没有染污。这样，第二个真心不生不灭，阿赖耶有生有灭，妄心有生有灭，真心不生不灭。妄心全是烦恼，无量无边的烦恼，真心没有烦恼，无量的智慧，无量的德能，无量的相好，都是自性本有的啊，外面没有，不要到外头去找啊，回过头来自性里头圆满具足。好啊，第四个就要加它的性质，它是定的，它不是动的，自性本定。所以为什么要修定？定就跟真心跟自性相应啊，不定这个浮躁跟自性不相应啊，因此佛教导我们是以修定为最主要的啊，八万四千法门，法是方法，门是门道啊，那么多的门道修什么？通通修定，最后的结果都能得定。所以说法门平等，无有高下啊，就是任何一个法门都是修定，这个要知道啊。啊，我们念这句阿弥陀佛就修定，把心定在佛号上，除佛号之外什么都不想，就定在佛号上。哦，这个能量非常大啊！你看，最后能生万法。佛教里头没有讲神啊，没有讲造物主啊，能生万法就是造物主啊，谁造的？我们的心造的啊，所以一切法不离心，心是一切法的根本啊。这个心没有形象，能现一切相啊，它本自身没有形象。佛法的修学就是明心见性，把自己的真心找回来，真心做主啊。我们今天在六道，六道里全是妄心做主，四圣法界他也是妄心，不过他有觉悟啊，他有很高的觉性啊，依然用的是妄心。四圣法界到十宝庄严土呢，那完全用真心。那这第二个生方便又一土，是妄心用的真，没有用邪。那这更深的呢，是破一片无明，真与分发生。是原教初住以上菩萨的境界，为之理业心生十宝庄严土，这就真的了。释迦牟尼佛娑婆教主，释迦牟尼佛的十宝庄严土在哪里？华藏世界。
华严经上讲的华藏世界是释迦牟尼佛的十宝庄严土，完全是真心，没有妄心。所以真心所现的境界永远不变。极乐世界是真心所现的，但极乐世界很特殊，一切诸佛刹土四土都不在一处，都是有隔碍，它不能通的。极乐世界是通的。换句话说，它的方便土同居土十报土它是通的，在同居土里面往生的人，人天跟生十报土里面的化身菩萨没有障碍，天天在一起，所有的活动都在一起，这是我们世界上没有我们这个世界也是凡圣同居土菩萨阿罗汉我们见不到，他看到我们，我们看不到他但是在西方极乐世界，凡圣同居的人跟化身菩萨是天天在一起的，生活在一起，学习在一起研究讨论在一起，所以他进步快啊！这是极乐世界的殊胜，这是我们必须要求生净土真正的原因呢。我到那里学习快，很快就成就，就毕业了，我们的事情就圆满了。